咱拢知影，一个政治人物爱靠家己一步一脚印，伫咧基层拍拼，替乡亲服务，年久月深，才会当得到好名声。若是一时失主意，做一寡互选民失望的代志，过去所累积的好名声，就安尼放水流啊！俗语讲，有讲拍无落，正正就是这个意思。这句话嘛有人甲解说讲，辛苦走总，得替人处理代志，落尾处理好成功佮圆满，毋过对方煞无认同，无想就准拄煞，连一句懊恼的话拢无。有讲拍无落，有影互人刺心啦。